现在没有感情了。啊？你说没有交女朋友？对啊。你是单身吗？确定哦。对啊对啊。不是被拍到牵手的，那不是你有吗？林廷翰和雨婷结识，去年被媒体拍到两人牵手，林廷翰前女友却爆自己被林廷翰劈腿，正宫便备胎。不过当时他仅表示雨婷就是好朋友。因为我们私底下有一个群组，包括女生，然后包括伟静，然后其实大家都是感情很好，然后就是都会互相牵手，互相牵手，互相帮助，然后互相。支持彼此的。你在挑选他的时候，他有需要什么帮助吗？比如他快跌倒。我其实不太记得当时，因为强调单身想以事业为主，因为目前只能养活自己跟狗。Are you sure about that？ 本月十七号午夜，本刊在市民大道巧遇林廷翰和雨婷，两人坐在吧台位置用餐。不时交头接耳谈天说地，接着林廷翰结账，雨婷则紧跟在后。出餐厅后，林廷翰边走边剔牙，到了暗处啊，剔完牙的他终于空出手牵手了。小小看屌屌一段路后，两人各自开车，男生车一路领着女生车往 home 去。到明水路某大楼地下停车场后，雨婷从大门步出，到便利商店买两瓶饮料后返回。前脚才刚刚进门，就换林廷翰，也是去便利商店买东西后再返回同大楼。一前一后，相当小心啊，辛苦了。这住处应该是林廷翰2020年疫情期间购入的楼中楼套房。去年底他受访时表示，头期款是靠阿妈。当时把房子出租，每个月20000多的房贷刚刚好是用租金偿还，自己住父母家。想不到现在套房就成为他和雨婷的甜蜜小屋啊！谢谢阿妈啊、哦！一定是以事业为主，不会想要去谈感情的事。其实两人恋情一开始是饱受批评的。据悉，林廷翰恋上雨婷后，要求当时女友往台面下去，欲公开和雨婷的恋情，相当狠心。当时女友说，正宫变备胎，然后看着你跟小三公开。哇、wow, ，skr， 我真的抱歉，我朋友群里面依然有你的家人朋友，但我实在隐瞒不了，不想再为你隐瞒事实了。直到最后，你都没有悔改，依然觉得自己可以爱着两个女人，甚至告诉我要公开和她的恋情，对你的事业有帮助。我祝你星途顺遂，蹭到你想要的热度，大红大紫。林廷翰否认，表示一切都是误会。当时他已经跟前女友分手，至于让雨婷被误会当小三，也有道歉。事实不知道，但袁正公啊，人家爸爸在说你没学到哦。那么爱他，为什么不把他？是的，30岁的林廷翰是资深歌手林隆璇的儿子，从小耳濡目染下，16岁就开始创作，陆续发行各种作品，直到参加人气节目娱乐百分百的啊呜狼人杀单元，加入黄伟晋战队，为他打开知名度，也和许多艺人朋友成为好友了。啊，当然也包括雨婷啊，原来都是狼人杀的错。好讨厌，好讨厌。